我发烧，喉咙痛，头痛。我在4月11日的时候，我发烧，喉咙痛，头痛。那时候在6点半的时候，我还是不在意。到8点半的时候，我很辛苦，很辛苦。后来我心里想，我不要看医生，因为 COVID 的关系，我也不要去医院，因为我年纪也大了。那时候在8点半祷告的时候，啊，圣灵启示我三声，祷告，祷告，祷告。后来我回应他祷告，因为我的大医生住在我里面。那时候我到10点的时候，我躺卧在床上祷告，能够有美好的睡眠。到明天早上起来，我的发烧、头痛、喉咙痛完全被神医治了。信靠主耶稣多么的美好，一切尊贵荣耀都归我们的阿爸天父上帝。哈利路亚！